对，我们的小朋友说想玩这个，因为我说1块钱玩一次，他就拿了5块钱给我，那不玩到天亮。适唔适合㗎？好吃。对呀，大师说的。把这个从。对，这个明天可以玩哈，明天让我们的妹主过来玩一下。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啊，好似飛船搬過嚟㗎嘛？係咯，你買飛船嗰個咩搬過嚟？我哋妹豬玩都係新嘢。邊嘅？啊！飛船都好多新㗎。哎，萌萌又開始來了。哦，拍個視頻先。哎呦，來不及拍了。抱得很穩當。剛好抱到懷裡頭。對，掉到懷裡面去。對，親子時間到了哈。定時發作嘅呢個。定時發。呢個。哦，不好意思。哇，這樣抱着好像小朋友一樣。阿萌萌就乖女食奶啦。原來呀。大師一走，妹主就醒來了。啊，又開始。係咯，佢哋知道隻熊貓邊個角度。啊，呢邊。咦，都喺呢個角落頭度。又開始親子時間哈。什麼叫親子時間？就是對熟悉的場景，每天萌萌都要來一次，因為怕你們忘記了一個親子時間的時刻。阿妹豬話我唔知你好醜。大師看不了，大師今天還有點活還要幹哈，他要補一下我們的魅族的那個叫什麼樣板。沒有，哇！魅族的冇寫了，你好醜。哦，這邊也看到，這邊也正面。直播大師補玩具，這個可以哈。等一下把它抬出來，讓大師補一下。今天魅族不主動，可能他萌萌沒有喝水，有點火氣較重。魅族的屁股怎麼了？那個是反光哈，沒什麼，還應該坐了泥巴上面，好像是有點泥土在那裡。我們的熊貓就在這邊睡覺了哈，從小到大就在這邊，就是它的一個館舍，睡覺的地方。今天魅族玩得比較久啊，它晚上玩到12點多鐘才睡覺。我們長隆野生動物世界6點鐘下班哈。对，熊貓的屁股上是正常啊，因為它的尾巴都當做自己的一個坐墊一樣，坐起來會稍微舒服一點，不會昂嗰個瓜。這13、1點啊，1點吧，1點多，那就玩到1點多。